阿帕奇武装直升机究竟有多强悍？你知道世界上最先进的武装直升机是什么吗？你见过仅需一架就可以灭掉几十辆坦克的武装直升机吗？要知道，在现代战争中，武装直升机是战场上必不可少的一种攻击性武器。它除了可以搭载多种重型武器进行战斗之外，还可以用来运输物资以及完成各种地面部队无法完成的任务，性能非常强悍。那么，至今为止世界上最强的武装直升机究竟是什么？今天这期视频，黑土就跟领导找出了世界上现役的9架最强悍的武装直升机，带各位领导一起了解一下这些杀伤力极大的攻击性飞机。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土个霸气鼓励，谢谢。好，第9个米24武装直升机。这是前苏联在1972年研制成的一种多用途武装直升机，也是苏联的第一种专用的武装直升机。这架飞机主要被用来为部队开辟前进通道，以及清除防空火力和各种障碍。它配备了携带各种制导武器和非制导武器的强大系统。它的机翼上下共有6个外挂架，这些架子可以挂载各种火箭弹以及反坦克导弹。机身下方还配备了一台12.7毫米口径的加特林机枪。这些挂载武器装备的地方还可以根据不同任务要求去进行调整，调整过后就可以用来执行多种任务，包括近距离空中支援、对地攻击、运输、医疗以及侦察等任务，用途非常广泛。正是由于可以执行多项任务的能力，使得米24自诞生以来就受到了很多国家的青睐。这架飞机从诞生至今已经出口到了30多个国家和地区。虽然米24从诞生至今已经过去了将近半个世纪，但它出色的性能和强悍的战斗力，即便是放到今天，仍能够吊打很多普通的武装直升机。至今为止，在全世界依然有超过1000多架米24仍在服役，性能极其强悍。第8个 T129猫鼬直升机。这架飞机是2007年由意大利和土耳其共同合作开发的一款多用途武装直升机。这架飞机是基于意大利的 A129猫鼬武装直升机的基础上改进而来的一种新机型。T129的机身长度仅为14.54米，它搭载了2台各为1024千瓦的涡轮轴发动机，最大起飞重量为5吨。它的机身下方装有20毫米的3管机关炮，有效射程高达2000米，射速每分钟最高可达1500发，具有较强的对地打击能力。同时，它还为飞行员配备了头盔瞄准系统。机身下方的机枪可以跟随飞行员的头盔转动而转动，想要打哪里就把目光转向哪里。它的两侧短翼还可以外挂多达76枚70毫米的火箭弹，以及最大8枚毒刺空对空导弹，能够对地面的坦克以及装甲车辆进行毁灭性的打击。不过比较遗憾的是 ，T129的生存能力并不是很强，它的防护系统不是特别出色。这架飞机的机身材料使用的是碳化硼，这种材料虽然在一定程度上可以起到防护的作用，但是一旦被导弹等重型武器击中后，就会爆炸成碎片，对飞行员的安全防护可能并没有那么出色。第7个武直10。武直10也被称为霹雳火武装直升机，这是我们国家在2003年研制的一款轻型武装直升机。它配备有多个挂点和副式挂架，可以挂载机枪、机炮、火箭弹、反坦克导弹以及空对空导弹等多种重型火力武器。它的主要任务是反装甲和战场封锁以及空对空作战。该机型采用了一定的隐身设计，它具有较小的雷达散射截面，可以实现全天候超低空多目标协同作战。另外，武直10还配备了非常先进的多种传感器系统，可以实现高精度的目标搜索、跟踪以及打击能力。仅需要出动1架武直10就可以打掉6到8辆坦克。如果换作是4架武直10组成的攻击编队，一次性完全可以灭掉3个坦克连。它具备非常强大的作战能力，可以适用于各种复杂的作战环境，性能非常强悍。好，第6个什刹隼武装直升机。你可能很难相信，眼前的这架外观非常霸气的武装直升机产自1990年的非洲。非洲这片大陆在很多人的印象里往往都是非常贫穷落后的，但如果你去了解一下南非的历史，可能就不会感到奇怪了。要知道，在90年代之前，南非曾是非洲地区经济最发达、工业化水平最高的国家，而这架什刹隼武装直升机就诞生于这一时期。这架武装直升机的最大起飞重量高达8.75吨，它装备了2台功率各为1400千瓦的涡轮轴发动机，最大飞行速度高达每小时309公里。什刹隼直升机的机身下方装有可搭载700发20毫米口径的航炮，它的这个航炮也配备了头盔瞄准，也就是说飞行员戴的头盔指向哪里，机身下的炮塔就会瞄准哪里。机身两边的2颗内侧挂架还可以挂载38枚火箭弹，机翼下方还搭载有4枚空对空导弹。这架武装直升机的驾驶舱内设计的非常舒适，自动化程度也非常高，舱内大量采用了先进的航空电子设备，它具有自动导航、目标识别、威胁警告以及夜间飞行的作战能力。此外，它还装有多功能显示器以及先进的武器火控管理系统，非常先进。要知道，这架飞机可是上世纪90年代的产物，即便是放到今天，它的作战能力依然非常出色。第5个虎式武装直升机。
这是1986年由法国和德国联手开始研制的一款4叶双引擎武装直升机。这款飞机有多种型号和变体，它们都采用了现代化的技术和装备。这架飞机的机身长度为14.08米，它搭载了2台涡轮轴发动机，最大飞行速度可达每小时315公里。它的机身80%都是由纤维增强复合材料制成，它能够在一定程度上承受战斗破坏和鸟击。像一些轻武器火力和23毫米的自动火炮，基本上对虎式直升机起不到太大的杀伤作用，防护能力极强。另外，由于这款直升机主要被用来对付敌方的装甲车，所以机身下方并没有像其他的武装直升机那样配备固定式的机炮。它的机身两侧有一对武器挂载短翼，2个短翼上各有2个挂点，这里主要被用来挂载反装甲导弹以及反坦克导弹等重型装备。如果有需要，这里也可以挂载火箭弹发射器或者机枪。这款飞机经常被用于防空、侦察、反潜、反坦克和支援等。其出色的性能使得很多国家都将这款飞机列入到自己战斗机群组的重要部分。总的来说，虎式直升机是一款多功能的高性能武装直升机，它具有非常卓越的战斗力和救援能力，非常出色。第4个，米28武装直升机。这是前苏联在1980年就开始设计的一款重型武装直升机。这架飞机使用了大量先进的技术，成为了苏联第一款专用的武装直升机。但由于它的整体结构布局以及作战特点都与美国的阿帕奇有些相似，因此米28也被西方人戏称为阿帕奇斯基。这架飞机从1980年开始设计，1982年完成首飞，到了1987年才正式服役。米28具有超负载能力，它的机载光学瞄准系统也非常先进，特别是操纵性。据说任何一位技术不够熟练的飞行员在短时间内就可以很快的驾驭这架飞机。它的机动性很好，战场生存能力也很强。它机身内部的驾驶座舱和机械设备可以抵御防空火力的攻击。米28的机身下方搭载了一个固定机枪，这挺机炮的性能可靠，威力强大，对空最高射速高达每分钟900发。机身两侧共有4具挂载架，每个挂载架的最大挂载重量是960斤。它可以挂载空对空导弹、反坦克导弹以及火箭弹等各种制导或非制导武器。另外，它的航电系统也非常先进，米28装有火控雷达、前视红外系统、光学瞄准系统以及多普勒自动导航系统。此外，它的防护力也很强。米28的驾驶舱周围配备有完备的钛合金防弹钢板，这种钢板可以抵御火箭弹和反坦克导弹的攻击。它具有非常出色的空中机动性和防护能力，并且还可以在恶劣的战场环境下执行各种任务，性能非常强悍。第3个，卡52武装直升机。这是上世纪80年代由苏联卡莫夫设计局在1997年研制成的一种共轴反转双旋翼武装直升机。细心观察你会发现，这架直升机的尾部没有尾桨。要知道，直升机尾部的尾桨是控制机身平衡的，如果在飞行时尾部的尾桨被打掉，那么直升机就会无法控制方向。然而这架卡52直升机却不会遇到这种情况，它采用双旋翼的布局，这种布局不需要尾部的尾桨也可以自行控制方向，这一点就大大的增加了战场上的生存能力。因为即便是尾部被打烂，卡52仍能够实现平稳的飞行。不仅如此，这架飞机还是世界上第一个装备有弹射座椅的直升机。要知道，弹射座椅大多数都只装备在一些喷气式飞机上，直升机很少会配备这种装置。卡52是为数不多的有这种配置的武装直升机之一。不过在弹射之前，飞行员必须先炸掉机身上方的2副旋翼，然后才能够弹射保命。再有就是它的油箱外层采用了非常先进的复合材料，内部是蜂窝结构，即便是被子弹击穿，仍能够自动密封。它可搭载最多80枚火箭弹或者12枚激光制导空面导弹，只要在8到10公里的距离内，就能够穿透900毫米的装甲。像一些坦克以及装甲车，一旦被击中，基本上就报废了。第2个 AH-1Z 蝰蛇武装直升机。这架直升机是美国海军陆战队和美国海军的主要攻击直升机之一，它是 AH-1W 超级眼镜蛇的改进型。这架飞机是在2000年由贝尔直升机公司研制和生产的。蝰蛇武装直升机采用的是双涡轮引擎和4叶旋翼，它可以在高海拔、高温、高湿等恶劣条件下执行任务。这架飞机的长度为17.75米，高度为4.37米。它搭载了2台通用电气的涡轮轴发动机，最大起飞重量高达8.3吨。它的机身上配备有20毫米的旋转机关炮，两侧的短翼上还可挂载地狱火反坦克导弹和响尾蛇空对空导弹，它还可以挂载火箭弹、炸弹等多种重型武器。这架飞机的机身采用复合材料和先进的传感器，通信和武器系统具有优异的机动性和作战能力。它可以执行多种任务，包括火力支援、侦察、反潜和近海打击。在美国的海军陆战队中，这架飞机是最主要的武装直升机之一。它出色的性能和可靠性得到了广泛的认可。这架飞机除了装备先进和战斗力强，它的维护成本也非常简单。蝰蛇武装直升机的模块化系统可以快速更换和维修，这可以大幅降低飞机在战场上的维护时间和成本。另外，它还搭载有非常先进的信息化系统，可以实现全天候作战和对地对空等多种作战任务，性能非常强悍。第1个 AH-64武装直升机。
一眼看上去，想必各位领导都不陌生。没错，它就是美国陆军的主力直升机阿帕奇武装直升机。这架飞机目前被广泛认为是世界上最先进的武装直升机，也是火力最为强大的一款直升机。它能够在环境非常恶劣的环境下昼夜执行反坦克任务，并具备很强的战斗能力以及救生和生存能力。这架飞机搭载了2台功率各为1510马力的涡轮轴发动机，它的最大起飞重量高达10.43吨，飞行速度每小时最高可达365公里。它的机身两侧可以挂载地狱火反坦克导弹和海蛇怪火箭发射器，以及各种重型攻击性武器。特别是地狱火反坦克导弹，这种导弹的射程远、精确度高，并且威力极大。而且这种导弹还采用模块式设计，它可以根据战术需要和气象条件去选用不同的制导方式，更换不同的导引头。简单点说，就是这种地狱火导弹非常先进，威力也很大。而一架阿帕奇武装直升机一次性就能够挂载16枚这样的地狱火反坦克导弹。理论上来说，仅需要出动一架阿帕奇武装直升机，最多就能够灭掉16辆主战坦克，战斗力可想而知。再有就是阿帕奇武装直升机的航电系统几乎是世界上最先进的，它的火控系统以及各种观测瞄准系统都安装在机身前端的旋转塔内，这里配备了双轴稳定系统，即便是机身在激烈的运动状态下，它仍能够帮助飞行员顺利瞄准目标并发起攻击。另外，它的防护系统也非常出色，这架飞机的旋翼桨叶能够承受23毫米的子弹攻击，即便是发动机的减速齿轮箱被击穿，在润滑油完全流失的情况下，它仍能够继续飞行30分钟。无论是电子系统还是火力系统，阿帕奇无疑是世界上最先进的武装直升机，性能非常强悍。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兔点个赞，谢谢。